大家谁都不用否定这个事情。美国人永远都想叫中国变成民主国家，把共产党推翻。然后呢，这个过程中就必须我们老百姓接受民主。人家不是说哎你加入民主党吧，你是民主，我不愿意接受民主，那你也没用，对不对？他们当时那个基督教，当时想基督教，为什么现在基督教很难批了？当时就是以基督信仰来想把中共推翻，因为中共没有信仰嘛，就是信仰就是金钱嘛，所以没想到中国是一个佛教国家，知道吧？13亿有10个亿大部分都是信佛的，所以说老人都不接受这个基督，所以说很难推翻共产党。那怎么办？就是民主，民主呢大家都能接受，你看你们都愿意接受，哎对呀，人就是应该自由啊，我就应该选举权。那么我们接受了民主，那么你现在加入民主党一个，那么共产党就少一个。我不可能你说你进入了民主党以后，你拿到了自由什么，你还想，哎我有专制就是好，哎老百姓就应该没有免费医疗、免费教育，老人就应该没有保障。我相信没一个人不会退回去的。你只要进来这个地方，就应该我的父母这一辈子，可以说你们可以看看你们的父母，没有医疗保险，什么社会保障没有，这是最简单的。为什么他们没有？而美国的孩子跟你们一样大的孩子，根本不用担心什么为了生活。为什么我们这么小就承担了这个社会的义务，出来拼命？应该是我们是国家养活了一代，对不对？我们应该无忧无虑的生活。我们从小，但是你们呢，家里交学费、买书包、上哪里去都得叫父母。父母要是说是一个没有，就是说没有官位的、没有地位的、没有钱的，那么这个在学校就要受到歧视。首先老师会受到歧视，哎，他爸爸是厂长，哦，这个，对不对？这是不懂的这个在我们每个人身上都有发生，这不是一个那个。所以说你不想叫你的后代再这个样，那你就得争取。如果你在美国得到了法律保护，那你因为什么？因为你的后代永远都不可以再这样了，因为他享受了美国的法律嘛。他们永远都出生以后，他们永远都不知道什么是那个年代。只能你知道，你是一个回忆录。对，所以说你们为什么就是美国法庭能给你们一个机会叫你们去申诉，并且都接受你们，并且都给你们身份。他总是问，我就不相信你是民主党党员，每个法官都会这样说。我不相信你是民主党党员，是因为你民主党党员他就得给你，就怕你不是，就是为拿身份。你不是为老百姓，你为你自己。那为你自己，你是一个自私的人，你不想给这个社会公益心，没有任何的公益心，那么人凭什么帮你？你都是叫人帮你，把美国的所有的福利全给了你，你享受了所有的这些人的权利、人的基本的这些利益，就是说纳税人的钱，而你是一个自私的人，老是想着自己，不想这个对反馈社会，知道吧？所以说我们起码有一个爱心，就是说我们这些人既然加入民党，就应该把自己这个心态摆正，因为将来对你们的人生道路是一个好的，因为你将来在这个人生道路中，如果你按美国这个逻辑脚踏实地，那你的孩子也会脚踏实地，就将来以后你的就是规律就会越来越好起来。而中国的人就是投机心理，我是不是不用参加活动就可以？他总是这样。我就去赚钱，一切向前看。他忘了还有个责任，什么叫责任？就是他对后果责任。所以说你们并没有付出多少，就无非就是跟着我们去看一活动啊，然后就这样我经常给你们讲课，就是这样讲，我们互相就探讨吧，大家探讨，就是知道，哎，我可以去问问你的父母，想不想就是有个免费医疗的机会，有病的时候随便，就是一痛我就上医院。带你父母这样，你也没有钱，一痛就不敢上医院，咬着牙就是带痛，买片药吃。他谁父母要这样？就一个简单道理，我这边有一个老太太，就说50多岁，她保姆工来了以后，她叫人骗了，做那个移民服务公司，骗了5000块钱，没拿到身份，在我眼前哭。如果他的儿子知道了他母亲来到美国，为了身份，钱又叫人骗了。带哭，她的丈夫，你想是什么感觉？要是烫到你们的父母，你们想想，其实你们的父母也是在承受这个，
因为你在长大的时候，他一直就是好的他就给你们吃，给我们吃，坏的他自己吃。那我们长大的时候，我们应该是回馈给他们，叫他们有一个就是有病了可以上医院去看病，非常生活非常伟大，这一辈子辛苦嘛。而他们现在什么得不到，国家什么也不管，对不对？并且他们现在还在这个生活线上，是我们这些来到海外这些人打工赚点钱。寄回家，他们有点钱，哎，高兴，这总算是孩子一个报答。但是你想不想到，他本身就应该想到的、享福的，不应该是我们去给他们，我们是不是纳税给国家，国家来养他？而他的一生中给国家创造了多少财富，在工厂里创造了财富，在农村种地，那些粮食也是纳税。捐给国家，国家应该反馈他。为什么你们可能不知道？那个陈良宇贪污了几十个亿，20多个亿，他那个钱就是社保金，就是老百姓福利。但是这个钱，中国现在都压在银行里，哪个城市都有。这个钱没法动，他不知道怎么给谁了，因为这些人全给踹到社会上了，都不管了，不管了。这银行这个钱本身应该反馈他的，共产党现在这个钱不知道怎么放。他们就贪污了，所以说你们要记住。所以说加入民进党这一天，可以说你们上访听，只要是按我所说的，你们能说出来，这是我不用担心。